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大刘说说。据美国《华盛顿邮报》21号的消息，五角大楼亚洲事务助理部长斯布拉吉亚表示，美国准备向瑞士施加压力，禁止瑞士斯达拉格集团向一些国家出售机床。一些国家呢，毫无疑问指的就是中国，因为美国认为斯达拉格集团的高端机床被应用在我国的歼20战机的制造上。美国怎么就知道歼20的生产线上使用了瑞士的高端机床呢？其实呢，这不是秘密啊，是瑞士人自己说的。瑞士斯达拉格集团呢，在一次产品展示宣传中自夸：“我们的机床多么多么的好，中国的成飞就引进了我们的柔性生产线。”而且呢，美国的 F-35战机生产线使用的也是瑞士斯达拉格集团的柔性生产线，所以美国人当然知道，于是呢就开始打坏主意，准备禁止瑞士向中国出售高端机床。那美国凭什么禁止瑞士呢？肯定用的跟制裁华为是同样的手段呢。你生产线上用我一把螺丝刀都不行。瑞士机床的制造呢，肯定是离不开美国的技术和材料的，比如说高性能的钻头、刀具、冷却液，其中一些零部件呢是来自于美国的，又惹不起美国，所以呢，美国说这个话呢，其实就是又瞄准了中国的另一个软肋，准备下手。今天我们就来说一说中国的高端机床啊，这是我们的又一个短板。这个短板呢，不亚于芯片呢，是我们进行产业升级绕不过去的一个大坑。中国的机床产业呢，其实跟汽车产业差不多啊。这个汽车指的是内燃机汽车。从建国以来呢，总体上是有进步，但是这个进步比起日本、德国、瑞士这些机床强国来说，那差的不是一点半点。而且呢，发展的很不均衡啊。低端机床，中国在世界上是占统治地位的啊。中端机床我们就开始有差距了，跟德国、日本肯定是比不了，甚至连台湾地区啊都比内地强。高端机床呢，不客气的说呀，比起德国、瑞士，最少有50年的差距。就是我们现在生产的高端机床啊，甚至比不上德国上个世纪70年代的产品，这个差距是非常大的。但是你要说中国的高端机床全面落后，其实也不是这个事儿啊。部分的产品我们也能达到世界的先进水平。我们来举几个例子啊。世界上最大的齿轮数控加工设备，由中信重工制造的直径16米的特大型滚齿加工设备，这也是世界上加工直径目前最大、技术性能最先进的齿轮数控加工设备，用来加工重型船用曲轴的。摆脱了以前大型的船用的曲轴啊严重依赖进口的局面啊，中国也成为了世界上继德国、日本之后第3个能够自主设计、自主制造曲轴加工设备的国家。中国第2重型机械集团建成世界上最大的磨断液压机，8万吨级的磨断液压机。国产大飞机 C919 的机身呢，就是用它锻造出来的。巨型的磨断液压机，世界上能研制的国家屈指可数了啊，只有中国、美国、法国、俄国能造出来。2013年的7月，大连光阳科技工程有限公司具有自主知识产权的高精度5轴立式机床首次出口德国，这是中国企业首次向西方发达国家销售高档的数控机床啊，标志着我国高端的5轴数控机床打破了国外垄断和技术壁垒。有朋友可能就奇怪啊，既然中国有这个能力造出高端机床，那整个高端机床行业的水平怎么就这么落后呢？原因呢很简单啊，机床这个东西呢，跨界跨的是比较大的啊。这个是机床，这个也是机床，差10万8千里去了。这个能做好，不代表那个也能做好。而我们中国呢，是要在所有的领域与全世界竞争的啊。不是有句话是这么说的吗？世界上只有2个国家，一个是中国，一个是外国，不可能面面俱到的。而且呢，有些国产机床的佼佼者呀，都是应用于重点行业和项目，是国家不计成本用重金砸出来的，这是个笨办法，它应用不到整个高端机床的行业里边去
机床号称是工业母机，是工业化的基础。我们虽然现在是世界上第一的工业化国，但是机床行业呢一直都没有强大过，只能说是大。2019年呢，中国的机床行业的产值是194亿美元，全球份额占到了23%，名副其实的大而不强啊。刚建国的时候，我们国家有18家机床厂，号称是18罗汉。现在唯一在江湖上还存有名号的就剩下一个济南二机床了。以前叫济南第二机床厂，现在叫济南二机床集团有限公司还是国有独资的性质。剩下的昆明机床厂从 A 股退市了，长沙机床厂破产了，其他的被并购重组，改成民营，模样变得连亲妈都认不出来了。建国时候留下的底子呢，基本上是全军覆没了。我们首先给大家说一下国产高端机床落后的原因吧，然后再说一说我们高端机床的希望在哪里。落后的原因，第一个原因肯定是没有先发优势机床这个行业失去了先发优势，追赶起来是非常困难的。机床的历史距今已经有250年的历史了。中国的第一台机床呢，1949年才造出来。不过要说一点呢，咱们国家的数控机床出现的时间并不晚现在的高端数控机床呢，现在的高端机床肯定都是数控的世界上第一台数控机床是美国发明的，1952年制造出来。德国是1956年造出了本土的第一台数控机床，日本是1958年，中国呢也是1958年，和日本同步搞出来的。但是德国和日本没有停止发展呢，中国停止发展了原因呢大家都知道等到了80年代打开国门一看，差距20年。从80年代到2010年吧，国有的大部分机床厂可以说是不思进取沈阳机床和大连机床呢看着还行，但是起来了又下去了，等于是白白浪费了30年所以现在一看差距50年，一步落后呢是步步落后。第二个原因呢，人才我们可以说到现在为止对机床行业的人才都不够重视普通的机床行业，一个普通的技术人员一个月能挣多少钱呢？应该还没有送外卖的挣得多吧。当然送外卖也是很辛苦的没有别的意思，只是说明从事机床行业收入不高是个普遍的现象，所以呢导致这个行业呢留不住人。但是机械加工机床这些行业才是最需要工匠精神，是最需要人才积淀的行业。它不是一代人往往要几代人持续去钻研才能够出成绩瑞士、德国这些机床强国呢，特别是瑞士企业都不大最多的也就是几百个员工吧，但是他们的领导者都是几辈子干这个一说起来爷爷辈儿就干这个了，几代人在一个细分的领域钻研拥有了一项细分领域顶尖的技术。日本呢也是一样日本的发那科株式会社在数控系统的销售额占了世界的一半，创始人呢叫稻叶右卫门干了一辈子数控了，退下来之后呢，儿子稻叶善治接上也是干了一辈子。儿子退下来之后呢，孙子虽然没有继续担任社长但是进入了公司的董事会，还是干这个。举这个例子呢，说明一个道理就是机床行业真的是需要人才的传承但是中国的机床行业人才别说传承了，连现有的人才都留不住这是个最大的问题。第三个问题呢是全产业链落后。我们经常说中国有着世界上最全的工业产业链，但是全是全呢，有些是落后的。比如说机床产业链就是全产业链落后。机床这个行业呢是容不得投机取巧的不是说你香奈儿包包卖个1-2万块钱，我1000块钱造出来的包包和你的质量是一样的机床可不是这回事比如说德国一台机床卖100万一台，精度和质量达到了某个等级，
就德国人造这台机床呢，成本60万吧。那我们想要造一台同等质量的，成本也不会低于60万的，因为这里边的零件就值这么多钱呢。一台高端机床需要机体铸造、特种金属、刀具、导轨、丝杆、伺服电机、系统、轴承这些配件，提供这些配件的行业呢，都得高端，有一个短板都不行。刚才我们说了，瑞士的机床企业呢都不大啊，也就是几十个人，最多几百个人。这些人是无法完全制造一台高端机床的，有很多零部件呢需要外购啊。但是瑞士国内相关的产业链呢很发达，瑞士的企业往往是自己掌握一两项核心技术，然后呢采购一些零部件，这些零部件呢都能满足他们的要求，然后机床就组装出来了。包括台湾地区也是这个样子的啊，韩国采购一个机体，日本买伺服电机，德国买个轴承，自己开发个系统，一组装质量也不错。但是中国不行，不行到哪儿呢？都是短板呐。别的就不说了啊，就拿大家最熟悉的轴承来举例子。大家都知道啊，我们用的高端轴承呢，大多数还是要进口的。你说中国就造不出来高精度的轴承吗？也不是这样啊，高精度的轴承呢，我们也能造出来，但是寿命不行啊。国产轴承呢，1-2年啊，精度就下降了。机床这种东西，你1-2年精度就下降，那不就报废了吗？但是德国、日本的轴承，你用10年，精度能保持不变啊，这就是差距。我国高档数控机床配套使用的一些数控系统啊，主轴啊、丝杠、刀具、伺服电机等等，缺乏本土企业的支撑，质量达不到，而且呢，成本是居高不下的。有朋友可能想问啊，那我们就不能买配件组装吗？买不了。发达国家从八桶清单到瓦森纳协定，一直对我们进行封锁呀。9轴9联动数控机床是上个世纪就有的东西了，但是直到现在，连5轴联动的数控机床还对我们封锁。不过现在呢，我们国内也能制造5轴联动的数控系统了啊，大连机床连9轴5联动的机床都造出来了。别的原因呢还有很多啊，比如一个客户粘性的问题啊，比如说我以前用的就是西门子的机床，那我以后采购呢，基本上就不再考虑别的品牌了啊。一个是维护的问题，我直接对准一家西门子就完了。还有就是配合的问题啊，新设备和老设备不存在配合的问题。对于这些国外机床的老客户啊，国内的机床很难进入。国产机床落后的原因呢，我们就不再说了，因为越说越丧气，越说问题越多，好像我们就万劫不复了一样。接下来呢，我们就说一说国产高端机床的希望在哪里啊？有没有可能成为后起之秀啊？在世界高端机床的市场占有一席之地？第一个希望呢，就是中国有着全球最大的高端机床市场，这也是我们最大的优势。机床这个行业呢，本来市场就不大，全球加到一块儿，也就是1000亿美元左右，中国独占1/3。虽然国内高端机床市场大多数被国外品牌占据，但是毕竟呢，还给国内的企业啊留了一口汤喝。这口汤呢，就能吊着命啊，就有发展的机会。你要换别的国家呀，国内本来就没什么市场，还不够德国、日本、美国吃的，连口汤都没有，根本就没有存活的机会啊。未来几年呢，国内的汤会越来越多。2011年之后，德国、日本的机床大批量的进入国内，现在呢，这些存量已经到了要更新的时候了啊，这就给了国内机床产业呢更多的机会。第二个希望，国家现在已经明白过味儿来了，开始在高端机床上重视，并且进行政策扶持了。高档数控机床装备啊，重大专项从2009年开始启动，持续投入了上百亿的经费，显示了政府对于发展高档数控机床与基础制造装备的决心。2019年1月28号，高档数控机床与基础制造装备科技重大专项2019年度再次启动，涉及数控机床的有16个课题，
政策及经费的支持也极大的促进了高档数控机床的发展。第三个希望，我们这些年涌现出来了不少优秀的民营企业，这些民营企业有个特点，他们发展走的路子基本上都是小而精啊，符合高端机床的行业思路。比如开头我们提到的大连光阳啊，在这里呢，我想重点介绍一下华中数控，这是中国高端机床行业里边的华为。华中数控听这个名字就知道啊，它是专注于数控系统的。数控系统是高端机床的大脑啊，这个技术是买不来的，必须我们自己掌握核心科技，而且好处也是极大的。用华中数控董事长陈吉宏自己的话来说啊，日本发那科一套设备一套数控系统在国内卖7万啊，我们研制出来了卖5万，发那科立即降价卖4万，我们没有办法呀，只能卖到3万，发那科现在卖2万。我们虽然没有挣钱，但是为国内的机械加工行业啊省下了几十个亿。因为发那科这套系统一年在国内要卖10万套。而且现在呢，华中数控在 AI 智能应用的方面已经走在了世界的前列。华中数控的技术有多牛逼都不用举例子，只说一个事实就够了。早在2008年，这中美关系好的不行的时候，华中数控就被美国列入制裁名单了。众所周知，美国的制裁名单意味着什么呢？那是绝对有端掉发达国家饭碗的潜力的。你说它牛不牛？绝对是老资格了。再举一个例子啊，格力机床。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啊，格力电器也在造机床。其实呢，董明珠根本没有必要这么做的，他能把白色电器维持好，这辈子就已经完美了。但是他做了，而且做的呢还不错。格力呢现在也是能够制造5轴联动机床的。就国内愿意为制造业的发展去做事情的人呢，还是很多的。他们都是中国未来高端机床的希望。第4个希望，国有企业。这也是中国独有的优势啊。我们的高端机床能不能翻身，国有企业能够起到决定性的作用。这个决定性的作用分2块啊，一块是国有企业造机床，一块是国有企业用机床。造机床的意思是我们要有从事高端机床制造的国企，这一块呢国家一直在做啊。中国通用技术集团是一家央企。这么多年一直在整合啊，现在已经成了一个巨无霸。昔日中国机床的18罗汉啊，大连机床、沈阳1机床、2机床、3机床、齐齐哈尔2机床都被整合进去了。要知道沈阳机床、大连机床啊，在10年前销售额曾经排名世界第1、第2。我们希望这个巨无霸能够早日理顺内部，把整合的这些企业消化好了啊，早点一飞冲天啊。国有企业用机床，意思就是国有企业能够给国内的机床行业，特别是民营机床行业，给他们试错的机会。你机床造出来了，得有人用啊，在使用中发现问题才能够持续改进啊。你都去用国外的品牌了，国内的机床行业肯定起不来。那谁去试这个错呢？私营企业承担不了这个风险啊，一个加工件几十上百万，一刀下去报废了，怎么办呢？就只能国企来承担这个风险。事实上呢，国企也是发挥了很大的作用啊。华中数控如果不是拿下来很多国企的订单呢，也发展不到现在的实力啊。中国的国企呢，有着世界上最大的市场空间啊，这是任何一个国家都比不了的。航天航空、军工制造、船舶、核电水利等等，全都在国企手里啊。国企用谁的机床，市场说了不算，国资委说了算。所以呢，最后我们来下一个结论啊，这个世界上最后一个高端机床的玩家，如果说还有的话啊，那肯定是中国。虽然说我们现在还很落后，但是呢，我们是最有希望的那个国家。今天关于
国产高端机床的话题呢，咱们就说到这儿。非常感谢朋友们的观看，下期节目再见。